家好，我是娜娜 Q。 我听人家说过，心就是远方。如果环游世界不需要去到各个国家，那么想要成为美丽的新娘子，是否也不一定要结婚呢？我和大部分女生一样，对于婚姻有憧憬，可是我了解我自己，我无法为了一场美好的婚礼付出大把的时间与心力，因为那并非我的人生意义。所以我决定嫁给自己，承诺自己永远给自己幸福。我能够自己选择想穿的礼服，想戴的戒指，更甚至选择在这辈子最美的时刻仍然保持素颜不上妆，因为真实的自己才是最美的。我也能够选择婚纱拍摄场景是我喜欢的大海，还有我欣赏的摄影师们与伙伴们，而我的一日老公则是此生我遇过最帅对我最好的哥哥。人生就是一连串的选择，我相信真爱，但我更相信我自己。我是这辈子最终的选择，我永远爱你，我愿意。